朵红菌啊？对，一朵红菌你自己捡了吗？好多的呀！好多是几朵呀？你看看啊？你看看，这个哪有狗狗啊？你看，哦，发财喽！全部天哪，快下来捡！一篮子，你说刚才你还说爸爸，我都捡不满篮子，还有2个小篮子，现在捡满了吗？你看看，一窝就给你捡得满东东的，是不是？妈妈，太漂亮了，一勾都是，太开心了，一勾都是，一勾勾的是，哦、我捡也捡不天完，哪，捡也捡不完。哎呦，现在开心了没有？我开心了，哎呦我的妈呀，所以以后还难过吗？我们以后不难过了，好不好？肥咚咚的，肥咚咚的，嗯，又嫩，对不对？嫩趴趴的，嫩趴趴的，趴乎乎的，趴乎乎的。我捏起来都是趴乎乎的。好的，你看看，高兴死都是，采都采不完，是不是？你看看，又可以炖鸡了，是不是？炖鸡好吃。所以以后我们不要难过，我们永远不知道下一秒或者明天会发生什么，你说对不对？因为难过没有用，对不对？对。我们一定要对我们手里面有的高兴，对不对？太多了。没有的就顺其自然，是不是？万一我们一下就看到呢，对不对？就像这些小红菌一样，吃也吃不完，捡也捡不完。对呀，好，我给你加油，加油！哇，太厉害了！哇，啥？那是啥菌？奶浆菌。你怎么坐在这里？哇，花红菌，爸爸也捡了2朵，来，还有一种超大兔爸爸，送给你，奶浆菌。你看，哪有？呢？什么呀？快点跑！你看，这什么菌啊？兔爸爸哟！啊妈，这么大啊，像土豆一样的，像大洋一样。我看一下，对比一下你的脸，像大洋一样的。你把它抠掉。这个能吃吗？把泥巴抠掉，可以的，特别好吃。宝快拿，这有一朵。又是鸡枞吗？你看。妈，怎么我看不见呀？快点拔吧。什么呀？机油。鸡油菌，这是奶浆菌吧？我看看是不是？看看。妈，这2朵太肥了。哇，我看看。这朵更大。妈，这个鸡油菌漂亮，极品。走吧。你看。又有一朵啊。咕咕。哇，小姑姑，这是什么菌？他的儿子呀。他的儿子。这是什么菌？花红菌。什么菌？花红菌。花红菌啊，是他的儿子啊。对。那刚才那个呢？他的爸爸。他的爸爸。他的爸爸被你采了，被你摘掉了，是不是？咦，你看。那个不要，干掉了。干掉了。哎呀，见到一个大鸡枞，你看看，这么大一朵，肥嘟嘟的。爸爸，鸡枞呀，你没看到吗？鸡枞，鸭蛋菌。啊？是鸭蛋菌吧？鸡枞。我看，等我看一眼。哦，把那个土给它刨掉，菠萝，把它这个根根很深的，这个是朵鸡枞，大鸡枞。好，对，使劲抠，我看有没有小棍子。爸爸给你找个工具，好不好？我助你一臂之力，好不好？乱翘起来。你不要撬它的根根，把泥巴撬掉就可以了。哎呀，你拔吧，拔嘛，从下面拔，抠着它的根根，抠它的根根。对，等一下吧。哎呀，断掉了，放在你的那个里面，我把这个拔起来。可惜了。可惜了，是不是？哎，没事吧？还会吃的。给你了，来。啊。放进去吧，洗还是可以炸鸡枞油的。我先把它走吧，安上去。走吧。是咋安的？盖起来，不然它会出的。哦，把它盖起来啊。好的。鸡枞。捡到一朵大鸡枞了。
给他们看一下我的大鸡枞。好的，好的，大鸡枞，好好。哇，你看看，这么肥的，那个，咚不咚？哇塞，你的乖乖是不是？你看看，你以前看手机看，你句子都找不到的，你看看，你看看，好好好，那我以后我不看手机了，好不好？你看看，好吧。光秃秃的，句子都不敢来了。好，我以后不看手机了，好吧？好，咦，你看，又看到了吗？啊，那个不可以吃，宝贝，白色的菌子不可以吃。为啥？对，白色菌子都不能吃，这是有毒的。为啥？啊，这是什么菌？锅边转。两朵啊。嗯，两朵啊，我看看。哦，不是锅边状，我看一下，铜绿菌、古熟菌，这是。我们走了，回去了。啊？回去了，走了。还有的。那走嘛，去下面再捡一会儿吧。这个篮子满了吗？还没满的。你要把它捡满吗？对。鸡油菌。哦，两朵鸡油菌。哎呦。我看看，你闻闻最香了这个菌子，是不是？嗯。哦，又是一窝感。这是什么菌？米汤菌。米汤菌又是一窝，是不是？我想尿尿。尿吗？什么呀？快点，东西。哇！那都有菌子呀。嗯。我看看，是啥菌？是啥菌啊？是啥菌？米汤菌。来吧。我看。啊！啥呀？超大的。超大的。嗯。哦，快拿起来！哎，别拍了，我这拍烂了，拔起来。哇，这个洞就是我的。不盖起来了吗？不盖了吗？走，快点。爸爸意不意外？意不意外？嗯。意外，而且还是个大惊喜，对不对？嗯。又意外又惊喜，是不是？哎呀，摔烂了。嗯。从那边过来，从那边，宝贝，松猫是滑的，好吧？你那个我们回家了吧？看我们的车满了吗？满了呀！哎，又发现一朵啊！哇，两朵。车旁边耶，你看看我们的车旁边是不是？好，捡吧。车旁边都有。嗯。车旁边。捡嘛。我看到车了。好，捡起来。在那里。嗯。好。那大家在路上都能捡到，你看看。放下来。收获满满的。收获满满的。嗯。找老爹去吃饭了，好不好？爸爸吃完饭还要来的哟。吃完饭还要来的哟。说啊。那好吧，来。说啊。走吧，来给你鼓劲 ，Give me five。Give me five。好棒呀，是不是？嗯。好，回家了。你看看。今天的收获